大家好，我是昆明天天数码小张。今天我想跟大家分析一下当下最火最流行的 AI。对于普通人在使用 AI 的时候要注意一些什么？避免自己的财产损失。前天我才跟了我大学同宿舍的一个室友，也是让我从事这个行业入门的师傅吧，聊了一下他进来怎么样，然后他跟我聊了一下他的那个圈子里面，主要是做一些摄影呀、修图的那些同行，现在也是在大量采用那个 AI。他就说起他有个朋友现在几乎每个月都需要大量的算力 token，有时候一个月都有时候可能花出去要花到100多万，可能产出也就是几万，但是不花呢，自己又做不了，然后提高不了效率，所以说我现在想跟大家说是 AI 带来快捷的同时，其实也把我们的很多时间全部都碎片化掉了，包括普通人现在一般我们在视频号里面或者抖音里面刷到呢，更多的是一种娱乐型的，但是真正落地要有产出，用到一些行业里面，其实现在 AI，几乎就是应用到，把很多工作岗位让一个数字员工，比如现在的最火的 OpenClaw 小龙虾，然后它实现一个自动化的流程，就把几个员工所做的事情捏到一个数字 AI 来帮你完成，然后最后这个决策者不断给它润化一下，也就相当于现在我们要写一篇文章，有很多小孩子也是去用豆包呀、DeepSeek 呀，他去把他想说的东西放在 AI 里面去让它帮你润一下。其实我认为更多大家是被数字奴化了。大家可以看看就说是现在呢这些快消品啊或者快节奏的东西，根本不可能在你大脑里面留下任何长时间的记忆。对于我这一代人我现在觉得能留在我大脑皮层里面很多美好的东西，比如泰坦尼克号，我的野蛮女友韩国的韩剧，这些能长时间留下来的，我觉得是才值得，对于个人是珍藏的。如果你现在比如说是看见一个饮料瓶，新款的饮料这个包装上面换一下，然后过一久又换一下其他东西，时间长了，你对可能这个东西已经都有点麻木了，其实对人来不是很好。包括一天在看这些视频，有非常有营养的视频，但我觉得更多有营养的是长视频。长视频如果它真正是有价值的，你能从中攫取到有营养的价值。短视频其实更多的是把一个人整得昏昏沉沉。我昨天还训练我，就说是我不是也网购吗？我买了很多东西以后，几个快递包裹，我现在通过我小学的时候那种记忆，我就记它的几杠几几杠几，记在我大脑里面，我不拿着手机去，因为我发现有段时间我用手机的那个频率比较高，一天高度长时间去看一些视频，甚至短的视频、长视频也有，然后我的大脑的生物机能的记忆力就减弱，然后我就开始慢慢，我觉得打算说是让我自己一天对手机的使用时长，我要不断的压缩，然后即使看我喜欢，还是看点长视频。长视频我觉得它是有沉淀的，比如像刚才说的泰坦尼克号、阿凡达，你看他的导演是多大年纪的？好像是斯皮尔伯格吧，他60、70岁嘛，是70多岁。你让一个年轻人如果要去拍这种的电影，其实很难拍得出来，更多的是仿制模仿，没有灵魂，更多的是外表的皮是很像，但是内核很少。但是如果经典的电影，你可以把每个细节跟桥段，你可以自己细细去品。经典之所以称为经典，每个细节人家都是做得非常好。我们也有非常经典的电影，比如，我前段时间还看了一下冯巩90年代拍的《没事偷着乐》，还有一部电影比较讲家庭生活的叫《过年》。
如果大家有时间都可以去看一下，我觉得放在什么时候都深刻，无论是古代、近代或者现代，包括当下，都是有营养的东西。希望大家尽量去理性使用 AI，少刷一些没有营养的东西。然后现在有很多在噱头，就是说帮你安装什么 OpenCrawl 小龙虾，让你自己训练很多，有些是坑，纯粹就是坑。然后坑到最后以后，在各种淘宝呀、拼多多上卖教材了、卖资料了，那些都是骗子。你如果没有实际的执行力，把它转化成你生活当中实际要用的场景，那一切都是空的，一切都是假的。我追的过几天，我也打算在手机端，还有那个电脑端，我要装一个 OpenCrawl 小龙虾来看一下，能平时帮我做一些辅助的工作，能不能做到？但是要做数字隔离。如果普通人你把所有权限给了小龙虾，我前两天看到一则新闻是，有些为了去做一个自动化的处理，然后使用token 了嘛，他一天就花掉1000多块钱，但是那件事情如果平时他做，他自己也做得了，但是很快就被这个数字怎么说呢？现在的数字 AI 包装以后，让你很快就把你的实际的财富就很快的被收割掉了。我另外可以发明一个词语叫，现在是高科技钱柜在绑架很多用户，但是很多用户还不知道你困在其中，包括小孩也是一样。我的小孩好像也是喜欢玩一个什么游戏，我记不得。在玩的过程当中，这些游戏里面其实就在给很多这些普通用户、这些小孩子，不同的体验以后，就让你不同的充值，换皮肤了，然后有特效了，有特级装备了，其实就在一点点的在让孩子在不断当中，本来是一个免费的游戏，然后甚至把父母的微信钱包的全部刷完。所以大家对 AI 的使用还是要理性，比较理性的去消费这个东西。然后觉得我下一期打算把我之前有一期说那个充电宝，你买对了吗？我打算这2天也又买了几个新款的充电宝，我拿来自己测试一下，用一下。我以后会更多偏向给一些我们的粉丝分享哪一款产品适合你，哪个价位的产品你选择比较贴合你，这样就可以做到理性消费，不一定非要就是说个个都要买这个苹果的这个磁吸的这个充电宝。如果你是轻度使用一天，它其实勉强够用，但是你重度使用，它其实还是不够用的。然后各种充电宝了嘛，质量也参差不齐，有些发热量大，包括我现在也开始做一些直播的，去帮助一些需要帮助的人，解决一些咨询的问题。这个手机在直播的时候也发烫，我也会买一些数码产品来做，给他直播的时候降温做测评。好了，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朋友们，出大瓜了！这位叫郝克林的华裔女记者，把资本最不想让你看到的真相给揭开了。她花了2年时间，采访了300多位 AI 圈的核心人物，90多位 OpenAI 在职和离职的员工。最后，她得出了个非常吓人的结论：我们所有的人都在被 AI 公司集体误导，替代人类根本就不是技术自己长出来的方向。AGI 在很多时候都只是用来圈钱的话术。我刚看完了她的2个多小时访谈，帮你提炼出5个最扎心的真相。先说第一个。AI 为什么最先盯上的不是最苦最累的岗位，而是金融、法律、医疗这些高薪的行业？他说，不是因为他们最接近通用人工智能，而是因为这些行业最值钱，付费能力也最强。所以我们很多人的职场危机不是因为技术太牛了，而是因为你的岗位太值钱了，被资本盯上了。而更关键的是，连 AGI 到底是什么，他们自己都没有统一的说法。OpenAI 跟国会讲 AGI 的时候，说它能治愈癌症，解决气候变化，解决贫困的问题。跟消费者讲的时候，又说它是最强的 AI 助理；而跟微软谈的时候，它又变成了能创造数千亿美金的收入系统。而到了他们的官网上，它又被定义成在最有经济价值的工作里面超越人类。所以你看出来没有 ？AGI 很多时候根本就不是技术目标，而是谁需要被说服，它就被定义成什么。而第2个真相就更扎心了，很多被 AI 干掉的人并没有离开这场游戏，他们只是掉到了更底层，反过来去喂养那个替代自己的 AI。
在访谈里面，有个美国女性的案例特别的扎心。她原本有一份体面的工作，但被裁员以后，她只能靠数据标注养活自己。她每天的工作就是坐在电脑面前，一句一句的教 AI 怎么说话。而她最怕的不是活太多了，而是在工作软件里面没有消息，因为没有消息就等于今天没有收入。有一次项目终于来了，但偏偏赶上了她孩子放学回家想跟她说话，她一边喊工一边冲着孩子大吼。后来她自己都崩了，说我感觉自己就像一个怪物，连上厕所的时间都没有。而更残酷的是，数据标注已经成了全美增长最快的职业之一。无数被 AI 淘汰的白领正在用他刚被裁掉的那份技能，反过来去训练 AI， 然后再让他去吃掉下一批人。他说，这根本就不是个新的机会，这是个深不见底的死循环。而第三个真相是 ，AI 它不只是在抢屏幕里的工作，它已经在现实世界里面跟你抢空气和水了。在孟菲斯有个底层的黑人社区，有一天居民突然在家里闻到了煤气泄漏的味道，后来他们才发现，马斯克为了训练模型，偷偷在附近建了超级计算机，还直接上了35台甲烷的燃气轮机。这个社区本来肺癌的发病率就高，但现在这台钢铁巨兽持续的往空气里面排有毒的物质，导致孩子们的哮喘不断的加重。他说，富人因为有了 AI， 有了更多的时间，活得也更像个人，但普通人却失去了控制，失去了尊严，甚至连呼吸一口干净空气的权利都在被剥夺。而第四个真相是，科技大佬们天天在喊 AI 末日，但你以为他们真的会担心人类毁灭吗？未必。郝克林还扒出了 OpenAI 早期的宫斗内幕。当年山姆奥特曼为了拉马斯克的投资，在博客里他几乎是照着马斯克的 AI 毁灭论去写的。而等钱和资源到手之后，他又反手把马斯克给踢出去了。他说，你会发现他们总是喜欢把 AI 包装成极端的存在，要么拯救世界，要么毁灭世界。而目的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制造恐慌，再顺势告诉你，这么危险的技术不能开源，必须要把资源、算力和权力都交给少数人掌控。所以看完这些，你觉得他这是阴谋论，还是终于有人敢把真话给说出来了？